为自我信心，祈愿文，慈悲伟大的佛陀，请你垂听一个胆怯的声音，在你坐下恭敬地向你祈愿。我是一个没有正见的人，因为我缺乏勇气和信心，因为我缺乏大方和力量。面对社会，我总是心怀畏惧；面对亲友，我们也顺从承受。我力求奋发，但缺乏扩大的胸襟；我力求上进，但缺乏果断的意志。所以面对自己过去的一切，我深感自鄙渺小。所以面对自己现在的处境，我深觉彷徨无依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请你垂听一个卑微的声音，在你的座前坦白地向你忏悔。我是一个愚昧退缩的人，因为我缺乏学习的智慧与态度，因为我缺乏做人的积极与圆融。所以一旦遇到挫折，我就心灰意冷；一旦遇到困难，我就迟疑不清；一旦遇到打击，我就小臣退缩；一旦遇到是非，我就怨声叹气。佛陀，祈求你让我遇到挫折的时候能够勇往向前，让我遇到困难的时候能够鼓起勇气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请你垂听一个推搡的声音，在你的座前诚恳地向你禀报。我是一个固执自私的人，因为我缺少喜乐的性格与胸襟，因为我缺少感恩的思想与美德。所以当事业不顺时，我退为孤身；当事当责备时，我怨天尤人；当群众聚集时，我尽量的躲避；当生活受挫时，我犹豫烦恼。佛陀，祈求你让我在事当责备的时候能够反求诸己，让我在事业不顺利的时候不再一意孤行，让我在群众聚集的时候乐意与人结缘，让我在生活受挫的时候能够展现活笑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请你垂听一个深度的声音，在你的座前真心地向你诉说。我是一个学富出钱的人，因为我生人习气和业障，因为我心里怀疑有恶心，所以我常常明知故犯，所以我往往一错再错。佛陀，祈求你让我在充实自我中增长智慧，建立自信；让我在精进的修持中增长福德，建立尊严，不再畏惧他人不屑的眼光，不再怀疑别人肆意的批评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请求你接受我诚挚的祈愿，请你接受我
诚挚的祈愿。